现在在等工作，在等我的男主角，因为等一下要拍摄一个东西。对，说到这里我就觉得工作人员非常的过分，因为呢他们每次帮我准备的男主角都是比我年纪小非常多的小鲜肉，你知道这对女明星压力很大哎。所以你知道，来来来看一下，这是什么？新鲜的水果汁，我自己今天现打的，就是要新鲜的才可以补充到该有的养分。女明星是要非常的用功，而且是要非常努力保养的。说到新鲜，我有个东西今天要推荐给大家，非常好用，来来来，就是它，雅漾舒敏修护保湿精华乳。为什么我用新鲜来形容它呢？我先给大家看它的一个设计，真的是太酷了。它不像是一般的设计是有一个洞洞的，它中间是有那种栓塞塞住的感觉，挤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有没有看到这个栓塞就会盖起来，乳液都会在这里回不去了。它里面啊不会受到氧化或者细菌的污染，等于是你用完这一整瓶啊，那都还是新鲜的，里面是没有含防腐剂，然后也没有酒精，然后也没有香料。像是我这种就是皮肤会比较敏感的人啊，最近不是就是常常换季嘛，皮肤都会非常多的状况，那使用它呢也就会减少。那我现在可以开给大家看一下，挤的有点多，这已经可以用掉我的一张半的脸。因为其实我们长时间去拍戏或是出外景要太阳曝晒，就很适合用像这样质地的一个乳液，因为它就呢可以帮你达到保湿，然后又可以帮你达到修护，重点呢是又不会黏腻。你看这个产品多好用啊，所以呢推荐给大家哟。